老叶联系上秦猛了。太好了，他现在怎么样？他此时正在被追杀，不过他已经找地方躲起来了，暂时还不会有危险。马上组织人手，留下最基本的保卫人员，剩下的人全部集结待命，随时准备开赴毛国展开营救。可是这样一来，很可能导致外交冲突。这些问题我来解决。知道了，我马上去准备。秦猛抵达德莫斯托夫当晚就遇到了袭击，米哈伊尔市长很可能在其中扮演了不好的角色。往最坏的情况想，他的背后很可能有着一把保护伞，能让他无视我的威胁，对秦猛按下杀手。不行，在去毛国之前，我得先打个电话。什么？那个华国的叶松愿意向我国捐赠5000亿美金，作为战略储备？这，马上给我联系叶松，我要亲自跟他通话。秦猛，你受伤了？叶河，我没事，只是小伤，但是兄弟们，叶河，我对不住你，更对不住兄弟们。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你为什么现在才打电话联系我？随后秦猛将来到毛国后发生的一切事无巨细全部告诉了叶松。说到酒店被毁的场景时，秦猛不禁再次流下悔恨的泪水。又是你，手下败将，居然还敢出现在我的面前，简直是自投罗网。饶饶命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快上啊！大意外你倒行逆施，我早就看不惯你了，今日你休想再让我助纣为虐。你就是大意外先生对吧？听说这几日你对我兄弟颇为照顾，今日登门拜访，主要就是来感谢一下你。来的仓促，没准备什么贵重的礼物，只能随手置办些小礼品，不成敬意，还请收下。你找错人了，我叫尼基塔，你找大意外，关我尼基塔什么事情？呵呵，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把另一件礼物也送上来。米哈伊尔，对不起，大伊万先生，他们是一群恶魔，我实在扛不住了。这位市长先生可是什么都说了。大伊万先生，我想我们也没必要继续弯弯绕绕了。正所谓以眼还眼，以牙还牙，现在是你为所做的一切付出代价的时候了。秦猛，动手。不，你不能杀我，你不敢杀我，杀了我的后果你承担不起。叶董，不好了，我们被毛国的军队包围了。押上他，我们出去瞧瞧。华国人，你们擅自闯入我国领土，并残忍杀害我国公民，你们这是在挑起战争。现在命你们的人放下武器，交出人质，否则我们将进行自卫反击。拥有前世记忆的叶松一眼就认出了面前这位将军，在上一世，这位将军便是大伊万的行贿对象，利用职权之便贪腐无数，最后也是伴随着大伊万的落网而下马获刑。显然这位将军至此是为了夺回大伊万，以免被叶松知道一些不该知晓的秘密。这就是你保命的依仗吗？保命？愚蠢的华国人，你根本就没搞清楚状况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现在需要保命的是你。马上跪下来舔将军的靴子，我还能替你美言几句，让将军阁下留你一个全尸。居然敢无视我，狂妄的家伙，准备射击。伴随将军一声令下，身后的士兵纷纷将枪口对准叶松一行。将军阁下，我劝你还是再等等。等什么？等一个电话。谁允许你擅自出兵的？而且还直接将军队开进了城市里。总统阁下，有一帮华国人入侵了我们的城市，正在杀害无辜的士兵，我认为应该立刻展开反击。我不管你这愚蠢的行动到底有什么理由，我现在命令你立刻停止针对叶松的一切军事行动，马上。可是，没有可是，你带兵包围的那位叶松叶先生愿意向我国捐赠5000亿美金，这5000亿美金足够我们打完整场战争了。如今我国财政出现困难，乌国又得到了老美的新一轮援助，如果这笔钱因为你对叶先生的不敬而打了水漂，那么我保证你不但会因此丢掉你的乌纱帽，还将作为毛国的罪人被永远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。我知道该怎么做了，总统阁下。很好，关于你私自调动部队的行为，之后会有专门的人员对你进行调查，但现在你要做的唯一一件事，那就是确保叶松的安全，直到另一支部队与你完成交接。如今的局面，虽然擅自调动部队会被问责，但只要杀掉大伊万，我受贿的罪行便不会有人知晓。
若是能进一步讨好叶松，促成他对我国的捐赠，并让他在总统面前替我美言几句，那么我不但无过，还会有功。我来之前没说什么不该说的吧？当然没有，我向来守口如瓶。很好。叶先生，大伊万被恐怖分子袭击，不幸遇害身亡，这样的结果您满意吗？嗯，还算满意。叶先生还有什么需要的？只要在我的职权范围之内，我一定尽力满足。哦，还有一位米哈伊尔市长，自称与大伊万关系匪浅，参与了针对我兄弟的袭击，导致我方十几人死于爆炸，现在人正在大伊万的房间里。叶先生，无需担心，此事交由我处理即可。毛国将军靠近叶松，用仅两人之间能听见的声音说道。叶先生放心，三日之内，米哈伊尔必定畏罪自杀。有劳将军费心了。区区小事，何足挂齿，但求叶先生在总统面前替我美言几句。哦，将军怎能料定我会与总统会面？叶先生捐助手笔之大，为人之慷慨，放在国际上也是无人能及的，这个层面的事物也就只有总统阁下能与您商讨了。将军过誉了。那美言之事，将军放心，见到总统先生之后，我会为将军美言的。总统先生，幸会幸会。久闻叶先生年轻有为，今日一见，我真是商界的顶尖翘楚。总统先生过誉了。叶先生坐吧。这件事情的前因后果我已经知晓了，秦梦先生遇袭反击属于正当防卫，择日便可自由离去。那可太好了，我心里的石头也总算能够落地了。那叶先生的捐助事宜，钱我是出得起的，但我还有一些顾虑。叶先生请讲。总统先生你也知道，5000亿美金不是一个小数目，我若直接无偿捐赠，必然在国际舆论上掀起轩然大波，届时我必然会遭到华国内部的质疑和声讨。想必你也清楚，华国的几个商业巨头都恨我入骨，我怕会发动媒体力量造谣抹黑我，我不能为了援助贵国而放弃自己在国内的企业形象。叶先生的担忧我可以理解，不知叶先生打算如何解决？我打算用这5000亿买下整个德莫斯托夫市。什么？你要买下一座城？